我这个车自从到我手里，开到现在已经开了1万多公里了，但是空调滤芯还有空气滤芯都没有换过呀。然后我在网上网购了一套，拆开看一下。就这样的2个。这个是汽车香薰空调滤清器，是这样的 ，A 熔喷布加活性炭的这样的一个，还有一个这个应该就是空气滤芯了。这2个是一块买的呀，套装也就是20多块钱。然后这单个我感觉，我记得之前去那个什么 4S 店，好像是换的话就得100多。没必要，我们自己买自己换，20多块钱。现在先换这个，先把这个空调滤芯给它换了吧。空调滤芯一般是在我们的副驾驶这个储物盒里面的，先给它打开。打开之后，它这2边是各有一个卡子的，就需要给它拿掉。给大家讲一下怎么拿。这是我科鲁兹，其他车可能不太一样啊。这个卡子你要往上推一点，然后往后一推，这个往后一推，这个卡子就拿掉了，很容易的。然后这个拿掉了。还有右边这一个，右边一个也是同样的办法，它是往后一推，这就拿掉了。拿掉之后，这个储物盒就能放到很低了，看放到很低的位置。然后我们看这里边这个小盒子，这个盒子就是空调滤芯的这个盒子。我们能看到在空调滤芯上面是有3个卡口的，你看，最左边有一个，最右边有一个，中间也有一个。先把上面一个撬开，然后两侧的应该撬一个就能拿出来了。OK， 好，现在应该就能拿出来了。好，这个盖子现在就已经打开了。打开之后，这里边就是空调滤芯了。我们现在给它拿出来。哇，里面还有树叶子。OK， 这就是空调滤芯啊。已经拿出来，我们看一下里边什么样子。哇，你看这上面都是灰，你看全是灰在上面，而且还有树叶子。我的天，这空调里面怎么能进来树叶子呢？这玩意儿多脏啊！这感觉都发霉了，完全不能用了呀！树叶子，各种灰尘，你看这里边，哎呦，脏的要死啊！都发霉了，这里面都是啥玩意儿啊？哎呦！这树上的东西，树叶子，哎呦，哎，不能用，这玩意儿都不能用了。看另外一面吧，另外一面不知道是不是过滤的，可能过滤主要是这一面吧。你看这面比较脏，哇，你看这里面，这不能要了呀，都发霉的玩意儿了，哇。这个是新的空调滤芯啊 ，PM 2.5 N95 高效过滤，拆开看一下。这么难拆，这边，哇，有个香味啊，里边有一股香味儿。哇，里面好像有东西啊，活性炭，这边有东西。哇，好香的一股味儿啊！然后你听这里边好像是有那种碳，过滤的活性炭。哇，这在下面呢，这是下面。哇，看这种小颗粒，这每一个小圆格子里面，哇，都是这种小颗粒啊。这里应该就是活性炭吧，这种小颗粒。然后装的话应该是这样装吧，这个面应该是朝上，应该是没错的。里面还有个东西，这个东西应该是拽出来的吧？哎，应该就是这样装的，没错。这样给它装进去，应该就是这样装的。给它插里边去。OK， 这就插里边去了，很简单。然后把这个盖子重新给它盖上。
盖就很容易盖，一下就卡上去。OK， 这样不就装完了吗？我们重新把这个储物盒的2个夹子重新给它卡上，就完工了。OK， 这2个都已经卡好了，现在关上，然后这个空调滤芯就装完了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所以我们现在开始换这个空气滤芯了。空气滤芯它就是在这样一个塑料这个盒子里面，它上面有好几个螺丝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像是有6个螺丝。我们给它拆掉，拆掉之后打开，现在开始。这螺丝还挺长的呀。哦，不用完全拆掉，它就是固定在上面的，拧松就行了。一共6颗螺丝啊，现在全部拧松了。我们给它拿下来。这样就拿下来了。看这里边，这个就是空气滤芯啊，跟我这个好像一样的。看一下，跟我这个差不多啊。我们现在给它拿出来。就这样的，这样一个小盒子。哇，这个很脏啊！看一下这个上面，哇，这上面全是灰，这不能用了。上面还有树叶子，我的天，树叶子都吸进来了。就这样一个小玩意儿，小方盒子。这个是旧的，咱就肯定是给它扔掉了，不能用了。然后把我们这个新的给它换上。好像这个方的怎么装都行啊，怎么装都是对的。那给它撕开。哇，这个新的就是不一样。怎么装好像都行，它是个方的嘛，就安里面就行了，应该是。给它放进去。放不进去啊，放一下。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给塞里面放平就行了。然后我们重新把这个盖子给它盖上，再把螺丝拧紧不就行了吗？OK 啊，朋友们，这个空气滤芯就这么简单，就换完了，很简单啊。我们现在打一下火，看看跟之前有什么不一样啊。感受一下什么区别。哇，说一下，哇，换完之后我这个，首先这个空调就不一样了，芳香气味。然后这个空气非常的清新呐，哇，吹出来的空气好舒服呀，哇，这个空气滤芯换完之后，这个现在感觉不出来，得跑在路上才能感觉出来，应该可能会整个车辆的不管是动力还是这个怠速都会好一些，后面再看吧。哇，20多块钱就解决了，没必要去什么修理店、4S 店去换。自己换，就这么简单个事儿。哎呦，哎呀，以后就自己换了，想换自己买自己换，太简单了。